第一隻嘅推介港股咧就係中移動9-41㗎，咁啊今季焦點之一啦，中移動啦仍然喺低位徘徊嘅，但係公司基本面就向好，加上穩健嘅派息政策啦，預測嘅股息率咧接近九厘㗎，仍然係長線收息嘅好選擇。咁市場預測啦，中移動咧今年每股嘅盈利咧按年上升3.6%嘅，出年同埋2024年咧分別增長8.7%同埋4.2%嘅。中移動上個星期咧就係收報48.8啦，創咗一個月嘅低位，對應嘅預測市盈率咧分別係7.2倍、6.7倍同埋6.3倍嘅，較歷史平均13倍咧低得多。當前嘅市漲率咧就係0.71倍嘅，亦都較歷史平均3.1倍平嘅。中移動另一個亮點就是慷慨派息，2021年股息就是4.06元嘅，按年增長2.3%，派息比率達到60%。中移動3月嘅時候承諾啦，未來3年內將派息比率提升去到70%嘅。市場估算啦，中移動今年嘅預測股息率咧係8.6厘，出年就係9.8厘嘅，2024年升至10.5厘，屬於超高息嘅水平。第二隻嘅精選港股就是內地新能源汽車嘅龍頭比亞迪1211啦。為了支持汽車消費，6月22日國務院常務會議上宣布推出一系列的支持措施，包括支持新能源汽車消費、促進汽車更新消費和完善平衡進口政策。當局將考慮免徵新能源汽車購置稅政策延期的問題，預料對內地新能源汽車龍頭比亞迪能夠受惠。參考彭博綜合券商的預測，比亞迪2022和23年每股盈利增長預測分別是138%和53%的，對應 PE 分別是105.1倍和68.9倍。比亞迪股價走勢近日偏強，可以敲位在290元水平買入，目標上望340元，跌穿260元就應該離場了。美股方面，跟大家跟進一下有南美版阿里巴巴之稱的 Mercado Libre， 股票代號就是 MELI。 MELI 是拉丁美洲電商龍頭，正正選中市場，今年疫情對他們的增長未有構成任何阻力，但是投資氣氛不就，股價回至3年前的水平，長線吸引力顯然易見。公司的業務範疇好像阿里巴巴和京東的混合體一樣，包攬了電子支付、物流系統、網上商店平台、網上信貸和網上宣傳推廣，令到主打電商平台可以不假外求，得到系內單位的全方位支持。疫情來襲，百業受到衝擊，但是 MELI 似乎具有免疫力，高增長的勢頭絲毫不變。公司2007年上市，當年發售價就是$18嘅，之前曾經直逼2000美元關口，升幅超過100倍。雖然過去一年股價累積跌超過50%，回到3年前的水平，但係同上市時候比較仍然係大升36倍噶。業務規模較疫情前有倍計的升幅，而且疫情期間增長趨勢未有間斷。面對6.5億人口拉丁美洲市場，MELI 仍然有可觀的發展空間噶。優質高增長股選擇不多，值得時機吸納。